座。是哦，你是双子座吗？我是。双子座很少不知道自己未来是什么，所以我每次看你的节目都觉得你怎么可能是双子座。郑嘉瑜直言对孙兴前男友的评价是，我也有跟他私下出游过哦。那时候还男主角女主角还骑马还摔倒，我都记得。哦，你讲的是那一个啊？没有，你这时候还要再装另外一个，来不及了。好恶心哦，不要吧。王老师算出 Amy 的下一任老公居然是同志。你不会是那个未来的不是圈内人，他应该是圈外人。哇塞，脸还可以看出圈内跟圈外。因为那我们是王老师，你看我未来的是哪一圈的？玻璃圈。不适合当情侣的星座组合，爱豆他参戏的星座各有哪些？潘玉祥曾要告诉你，你会苦恋哪种人？你的桃花又开在哪里呢？谈恋爱总是很苦情，桃花朵朵开的女生姓名密码。测子 DIY 测你的他值不值得共度一生？还要教你摆脱烂情人的风水小秘方。要说整心理测验将透视你的画中玄机。欢迎收看今天的开运经典谈，一起来欢迎我们的特别来宾郑嘉瑜。欢迎，好，来先进行我们的妖兽准心理测验了。我们今天的妖兽准心理测验呢，有两个题目要问你了啊，观众朋友注意了。第一个呢，就是呢，期末考考卷发下来，结果呢，哈，你考了零分。这时候呢，后面的人呢，故意呢要来偷看你的分数，你会跟他说什么话？嗯，你的考卷是零分，后面的人要来看。考几分啊？考几分呢？然后你会跟他说什么话？把它写下来，把这句话写下来。另外一个呢，就是呢，电视上呢正在这个播放着为人家解决烦恼的节目哦，就是解决那种家庭纠纷的。那这次呢是一个美丽的太太，她要离婚，你觉得她的理由是什么？她用什么理由来跟她的老公说她要离婚？那把这句话，就是说把这个理由呢也写下来，就是第二个答案。好，那今天的妖兽准呢是有两个题目，两个答案哦。那我们在节目结束之前来告诉你哦，这个测验是什么，同时呢，你的答案代表什么意思？这个嘉瑜这次回台湾来宣传新戏嘛，对不对？对，回台湾，我住台湾。对呀、啊。那你的戏都在大陆拍是不是？对对。对，拍的什么戏？这次宣传的是《风流才子唐伯虎》。好，我们知道呢，事实上呢，三十岁呢，对于一个人的人生的阶段来讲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说三十而立嘛，不管男生也好，女生也好，都是这样子的。那尤其呢，特别是女生哦，在面对要跨过三十岁的那个门槛的时候，如果你是一个单身女子的话，恐怕你就更难为了一点。那像我们有很多的剧哦，都是在描述像这样子的心情，对，比如说这个《单身 BJ 日记》，对。对不对？就是他虽然说有他的职业，然后他也是算是蛮独立自主的，可是呢，就是只要没有伴，过了三十岁的单身女生就很可怜啊。另外呢，像三十拉警报，还有长假，对，都是在这个描写女生呢，她过了三十岁之后的那种很复杂的情绪啊的心情啊。那我们现在今天呢，就来跟大家聊一聊，你过了三十了吗？你拉警报了没？我们是已经拉了好几年了。嘉瑜。要到三十了，对不对？差不多。好尴尬，尴尬。哎，尤其女明星啊，被问到这个年纪啊，真的是很令人……还没了。你觉得啊？你觉得啦？女生啊，就是说到了三十岁啊，最悲哀的是什么状况？我觉得就像就中国人讲那句话，你刚刚讲三十而立，这句话真的很有道理。我觉得如果有如果人在三十岁有设定某些目标，如果没有完成的话，可能会很痛苦。以你目前来讲啊，你对什么事情最烦心？不知道自己要的是什么吧。你是说未来吗？事业？不只是婚姻啊。我觉得我好像一直都不知道自己要的是什么。是哦，你是双子座吗？我是。双子座很少不知道自己未来是什么，所以我每次看你的节目都觉得你怎么可能是双子座，跟我太不一样了。对呀、啊，好奇怪啊，没有人生的目标啊。其实，在十几岁的时候有啊，可是。目标一下就完成了，可是当我二十几岁定的目标，好像你原来二十几岁定了什么目标？比方说，希望结婚啦，有佣人啦，有司机啦，有人帮我带小孩，我才要生啊，至少旁边两个佣人啊。然后
一定要有人帮我，我一定要亲自下厨啊。可是所有的洗碗切菜工作要有佣人，对，就是你是说菜就对了，我有一个蓝图有人做就对了。对对对对对，我一直很想做一个很好的家庭主妇，可是要很漂亮的那种。对，可是你以前的这种梦想就是说，事实上你是想要嫁入豪门当少奶奶吗？不是，真的不是。我不喜欢那种很多代都有钱的家族，我喜欢那种白手起家。可是他要很有钱才能够供应你那样子的生活，两三个佣人在旁边供你吃。所以那时候可能就没有想到这些，真的那个时候真的没有想这么细节，就觉得我要的就是这个样子。那你后来交的男朋友都比我穷，都比你穷。有了，在十几岁的时候认识比我有钱。你到目前为止，就是说，如果你还要挑另外一半的话，有哪些条件是你到目前为止你都还一定要坚持的？完了，他真的是一个没人生目标的双子座。我没有碰过双子座的人超过三秒答不出话来的。可能我上升在处女吧。你别怪别的星座。没有，我觉得我每次交往的对象都跟我想要交往的都不一样啊，出来的样子。所以我觉得人有时候真的是要遇到，就是你会相信缘分。他已经知道给目标是没有用的。你越是问我说什么样的人我会不喜欢，或是坚持什么样的条件，我觉得那都不足。我觉得，就你后来碰到，而且真的在一起，都不是你原来设想的，就对了。对，你最怕哪一种人来追你？最怕，不需要牙齿干净的人吧？你是哪一方面？反正我很注重男人的牙齿了。他最怕牙齿不干净的人来追你。所以基本上就是说，你只要不吃槟榔，应该就没什么太大。只要有一副好牙，木乃伊也没关系。就牙，我很注重牙齿，因为指甲我可以叫他马上剪掉。哦，牙齿。那牙齿如果不去看牙齿，其实你就是你会蛮在意这个人的外表形象吗？样子、长相。身高，我觉得我会，但是我的家人跟我的朋友都说我眼光有问题。你认为你有挑过，可是后来你在一起了，他们都觉得有问题。对，他们都觉得我，反正我的家人跟我的朋友都觉得我交的男朋友中没有一个是真的适合我的。好，来，我们来看看哪一些人呢是劣质情人呢？当然呢，我们说呢，虽然呢你是已经是蛮急着找对象了，不过呢，对于对象的这个要求，应该还是有一些人是蛮必须要有一些基本条件的。有一些情人你千万不能够挑，为什么呢？我们来请教黄老师。那我今天就举三种啊，挑三种不好的情人啊，来当做一个举例。第一个就是暴力型的情人。那么这里面这张图当然看起来不会让你喜欢，但是我今天要讲的是，这里面只要有一项就算。好，就是说像这种我现在提的这种长相里面，只有一种的话，它这个特色呢就是属于有点暴力型的，动不动会打人的。那当然这种情人是属于就是不理想的哈。首先看一下，就是眉压眼，眉毛很浓，这个眉毛又是很乱，然后会压到眼睛。眉压眼。那眉毛的头呢略略的往上，那么这个眉压眼这样，这个眉毛乱呢，基本上就是所谓的个性很暴躁，急躁。急不出来，他本来并没有想要揍人的哈，但是因为一急起来，他的手就出手了，好，就是属于所谓的暴力型的，个性比较乱，然后眼睛的眼珠子略略有点往上的，然后鼻子有点歪歪的，其实这长相全部凑在一起，这种人也很少了哈，应该只要有一项就可以了，这凑在一起真的很难看，然后嘴巴呢又有点歪歪不正，好，那么第二种，这种也是不是好情人，这种就是属于很抠的。哦，就是对你很小气，买东西吃东西都是斤斤计较。但是呢，如果他当把你当做老婆，他未来是他你老公的话，他也蛮顾家。他这些抠钱以后都是为他自己的家里，就是为了夫妻，为了小孩嘛。哦，当然只是对情人来讲，我们着重在情人来讲的话，他就有时候真的不够大方了。那他的特色呢，就是眼睛小小的，眉毛短短的。然后鼻子甚至有点往下垂哈，这个两个鼻翼哈，就是两个鼻子旁边呢，这个有点收起来看不到，因为这是钱财的仓库嘛，仓库收得很紧，嘴巴呢又关得紧紧小小的，个性非常保守，用钱方面呢有点心机，考虑的不是很远。好，那么再下去呢，我是选这种所谓的比较不解风情的，
哦，凤闭着婚就刚刚你讲的方脸的，对，方脸的也凶，但是另外一个他也比较不解风情，嗯，就是谈起来非常不够浪漫的哈。那他的特色是怎么样？眉毛比较没有弯曲，而是平平的，一般我们叫做一字眉，然后脸比较方形，嘴巴呢，这个上面的人中呢没有很清楚，因为人中也是代表他考虑人家的感受嘛。你解风情就一定要表示，嗯，彼此之间最近他的感受如何才算哈？这些都没有，就觉得他很死板的，很不灵活。但是这个另外一个优点，这种的情人他确实很忠厚老实，他不会偷吃，不会去对人家怎么样，所以这个应该也算是不错的了哈。好，我是举这三种，就是比较代表性的，就是不好的情人，但是并不表示是不是好的老公。那从这个郑嘉瑜的这个面相可以看出，她这个未来的老公应该要具备什么条件？嗯，先说一下，我们在女孩子看老公就是看鼻子，很简单，就是看鼻子。嗯，她的鼻子的准头蛮漂亮的，但是鼻梁有点陷下去，所以我简单提起来，她未来老公有钱，但是钱财蛮抠的，哦，就是钱财守得很紧的。啊，然后在恋爱的过程呢，不是很顺利，因为你的鼻梁不是鼻梁，就是这个从眼睛到鼻梁啊，这下来并不是一个很挺的哈，所以会有蛮多的波折。另外一个，你的长相不会是，就是你的另外一半呢哈，有长相来看，你不会那个未来的不是圈内人。他应该是圈外的。哇塞，脸还可以看出圈内跟圈外。如果是我们，黄老师，你看我未来的是哪一圈的？玻璃圈。哦，你是说他是一样是做琉璃的那种琉璃工厂？对啊，就是还有长相还看得出圈内圈外。我们先看一下哈，幕后呢也不算。幕后的话就可以了，对，就是不是目前的，就是不是目前就走在演艺界方，就是直接在外面。哦，那这个很准了。哦，这样子。嗯，你这是刚刚我画那个嘉瑜的手相。他的结婚线是从这里一个比较短的，然后上面比较长的，这个长的这个才叫做结婚线，短的这个就是火花。那么年纪呢，这边是年轻，上面是年纪大，所以呢，从现在来看的话，你过去这一段火花没有成功，而且上面的这一段呢还没有来到。那么这个年纪呢，如果纯粹这样算，因为我刚刚问过他的年次了啊，但这秘密不能说，只是从这个年次来算，你还没有到。就是结婚的年纪还没有，可能还在等几年才有啊？几年呢？嗯，可能还在等几年。其实我们说呢，有的人呢挑对象啊，他会有两种情况，一种就是说他在这个世界上他寻找一个跟自己相似的另外一个人，对。另外一种说法呢，就是说他去找一个完全个性差异非常大的一个互补的个性的人。嗯，你过去有没有交往过，就是跟你的那个个性啊，或者是他的生活习性完全是非常不一样的？每一个都不一样，都不一样啊，都是差很多，差很多。那你中间？就是在一起的那个磨合期蛮长的吗？我觉得合得来谈得来的异性朋友比较没有办法擦出那种火花的感觉。嗯，我觉得合不来的反而比较有来电的感觉。而且我觉得我一直有一个很错误的观念，嗯，我也是到这几年才知道，嗯，就是我一直以为每一个人的爱情应该都是轰轰烈烈、刻骨铭心。嗯哼哼，你觉得那才是爱，就对了。我也以为这世界上别的情侣都是这样，后来我才发现，原来很多人都过得很平淡，我都不晓得。嗯，我以为只有我，甚至认为夫妻到老都应该是轰轰烈烈的。你哄我，我烈你。所以我的朋友昏倒。就是说我观念不对，这光是看这几个字就很可怕。嗯，就是轰轰烈烈、刻骨铭心，很可怕，就不得安宁。的这个星座组合的这情侣啊，天生犯冲啊，可是又要当情侣，但事实上他们其实非常非常的不适合啊。我们来排一下星座组合排行榜。第三名这一组呢，就是狮子座的男生配上巨蟹座的女生啊。哎，照道理讲，狮子座男生呢应该是男人中的男人啊，那巨蟹座的女生是女人中的女人，感觉上呢，这两个人都是感情上很专注，很容易受伤。两个人如果配在一起，不是天造地设吗？的确啊，就如果两个人直接就步入礼堂，那就是天造地设。问题是，如果中间还要当一下情人的话，问题就来了啊。狮子男的这个大男人主义的作风啊，刚开始这个热恋期过了以后，巨蟹女就开始钳制他，
疑神疑鬼啊，这个疑心病症开始。所以呢，两个人这个天造地设呢，搞了半天，这个可不是他们的终点站，不是找到真命天子而已，而是他们恋爱折磨之旅的正开始。所以我认为他们的情人期不能够太久，最好热恋期马上就结婚。那步入家庭生活之后，这两个星座的优点都会发挥出来，那就非常的棒了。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名这个组合是谁呢？那就是摩羯座的男生如果配上双子座的女生，这个组合呢，很就是当场就是天才马上变白痴啊的一个组合。因为其实摩羯座的男人是非常有智慧的，而且摩羯座的男人也很早熟，双子座的女生很容易就被摩羯座的男生这个部分给吸引。而且呢，双子座女生是以多变闻名，可是事实上她的内心又非常的传统。那摩羯座的正好相反，是看起来很传统，可是她的思想其实很新潮，而且她很喜欢跟朋友在一起。所以两个人初见对方都以为找到了自己的另外一半，所以两个人在恋爱的过程当中，彼此都觉得自己被对方给牵制了。你碰过对不对？就是摩羯的。对啊，他双子座的女生啊，他就碰过摩羯座的男生啊。就是他讲的那样。真的哈，他看起来好像就是说，外表我们不要讲了，但是他看起来好像就是说都蛮好蛮好，但事实上花的不得了，对不对？嗯，而且还会让人抓不到证据。抓不到证据啊，这么厉害啊！啊，所以我们说双子座碰上了摩羯座，就是天才也会变白痴哈。那我们看第一名这一组，这个不适合谈恋爱的情人啊，是什么呢？水瓶座的男生，如果你配上了水瓶座的女生，嗯，讲简单一点，我们根本看不懂你们在干嘛。这两个星座在一起呢，虽然这个两国间谍大会串的是精彩可期。可是别人看他们呢，却搞不懂，两个人都已经一起买房子了，可是看起来还像朋友一样啊。然后可能订婚订了五六年了，还遥遥无期。所以这情人当久了呢，的确他们也就失去了结婚的冲动。到最后呢，反而是留下一摊，就是我们在一起多久，这中间买了什么东西，这个一笔烂账解决不了，所以他们才勉强在一起，而不是为了情分在一起。所以呢，这三组啊，讲简单一点。你们要嘛就赶快结婚啊！谈恋爱的话，马上就变成对方的负担，还是不要谈太久比较好。嗯，你过去你跟那个摩羯座，我们认识吗？哈，至少我认识吧。我也有跟他私下出游过。你看有什么好羞耻的？有什么好奇怪的？嗯，那次你觉得伤得很重，对不对？为什么？我有一次好像无意间在一个书上看到一句话，我觉得很有道理，就是说，一个平常没有情绪的人哦，他的翻脸跟翻书一样。我觉得那个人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样，他都报备得很清楚啊，他干什么，一天15通电话，我现在在干嘛，我要干嘛，我等一下要干嘛，我现在已经在干嘛，我觉得没有 OK 了。对啊，其实我并没有那么疑神疑鬼这样子。然后，可是我觉得我可以变得很疑神疑鬼，是因为你都报备那么清楚了，那为什么还会这样子？我反而觉得他可怕，他觉得我可怕。就我觉得说，你完全没有在骗我。可是当我有发现他在骗我的时候，我却觉得你怎么可以这么可怕这样子？就他已经在欺骗你了，可是他还可以就是很 routine 的跟你报备，还能够打这些电话，就代表他很有心机嘛。我觉得他怎么可以这么有心机这样子？那我就觉得很不能忍受，我不能忍受他好像很多事情其实都已经在计划中了，在进行，很伤人，因为你已经在计划，你完全不跟我讲，然后你就做了决定，很可怜，还不错啊，跟你分开之后他也不见啊，你也吃亏吗？不是啊，我没有啊，但是我觉得说，我觉得这个就是说这个事情。我觉得，我没有，因为我不知道他们两个人中间的恋情是怎么样啊。那其实就是说，这两个人我都大概就都认识，对，知道认识，但是也不是很熟这样。但是我会觉得，就是说，他事出必有因嘛。那如果说你在感情的处理上这么的不成熟，然后那么的让另外一半或是跟你在一起的那么莫名其妙，事实上你可能在你的事业上面你也一定会有问题。果然就人就不见了嘛，不是？你们那时候还男主角女主角还骑马还摔倒，我都记得。哦，你讲的是那一个啊？你这时候还要再装另外一个，来不及了。从头到尾啊，
且我，你知道我们在边跟你讲话，我们那一边他的音乐就有在衬底了。哎呦，好恶心哦！不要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这时候已经不必帮他打歌了啦。好，我们来请教这个卜阳老师，我们看看啊，从这个姓名密码来看，哪些女人啊，真的有些女生好奇怪哦，就是也不知道哪里出了错，奇怪，她只要一谈恋爱就非常的苦情。嗯。哦，她就是要比别人辛苦一些这样子。嗯。OK， 我们来看那个姓名密码啊。首先要看姓名密码之前，我们要了解它有些笔画数的原因怎么看。第一，我们来看草字头，我们是算四画；第二，斜玉旁，我们是四画；三点水是三画；那耳朵在左边、右边都是三画；然后提手旁是三画；然后竖心旁是三画；然后这个错字旁是四画，就是你写字动数几画就是几画。好，我们不用参考手中的部首，就不必。OK， 来，我们来看第一个，我们从距离50%趴了，十一画，姓十一画，姓十一画有姓陈、张、许、梁、曹、立早、张、陶，姓连，姓郭，他的名那个姓，他那个名是十一、十五、21到23、25、31到33、35跟37。为什么我们定为50%？就是他的智障程度是蛮轻的。好，我一向常说，女人谈恋爱真的智障很多。智障就是，你看他什么都好好的，就情感上面突然脑筋断了啊，断了一根筋。OK， 好，所以这个符合这个几率50%，就是你的症状不是很重的呢，有陈信瑜、陈文茜，然后连美雪、徐伟伦跟许慧欣。是。接下来我们看60%几率的，60%几率比50%多10%，是因为他除了情感上面执着以外，他会为对方着想到好像没有自我，多一点没有自我，就完全以对方为主。嗯，60%几率有哪一些姓跟名的密码呢？好，我们看，哎呦，七画，就是您绝对没有啊，没有，七画有姓吕、李、吴、何、宋、于、杜跟姓汪，他的名字笔画数是10画、18、21、25、27到31、33、34画。OK， 好，所以这个都讲的是女人的笔画数哦。是是是，好险我跳过去了哈。有这个李翊君，然后呢李倩蓉、何丽玲，在这个笔画数里面是占60%的几率。是，对对，所以他们在情感上面付出比较多，都一定会遇到痛的地方。嗯，好，那我们来看70%，它已经算蛮高了哈。70%的人，我还是寄望啊，就是你在谈恋爱的时候要非常小心去认知另外一半啊，因为你的就是失败的比例、痛苦的比例、痛那个几率太高太高了。嗯，这种女人非常多。其实70%、80%几率越高，女人越多，而不是越少越多。我们来看哪一些姓跟名的密码。好，姓氏笔画数15画。十五画有姓郑、刘、姓蔡、潘、姓邓、姓蒋跟姓欧。那他的姓，他的名字的笔画数是10、13、17、19到23、25、26、34画。佳宇就中。对。郑佳宇，佳宇你是本名吗？对不对？对。我刚刚以为我中这个，因为这个23，所以我刚把它这样盖起来。你的姓十五号，你是几率70%的，哎对，就参戏也是款嘞。对、啊。哦，23号，好，在这里面呢，有人陪你啦，蔡依林，她的本名是符合这个笔画数的，然后，对对对对对，她的本名是蔡依林嘛，对。啊，这种就是。你痛的指数越高，就是你心里的烙印越多。嗯哼，白痴的。那还倒没有了。接下来我们看80%，那更惨呢。80%哈，那就是他喜欢的一个对象，往往是最痛的，然后最惨的，然后呢，他一辈子都会想着他。可是呢，他后面的对象跟前面完全都一直在颠覆，就是他一直要找他心目中对象，可是他心目中对象最烂的。嗯。好，我们来看痛苦指数80%的姓跟名的密码。八画，姓是八画，八画有姓林、秋、姓周、少、孟、季、姓邝跟姓台，那他名字画数是11、12、14、16、19、21、25、
26、30、31、33、35跟36画。哦 ，OK， 好，这个几率80%的苦情女呢，有林伟君、林忆莲、周慧敏、金素梅，是，都是在这笔画数里面。是的。所以这个80%又更那个，来看啊，现场，因为这个是女生的这个姓名密码，比较我们这四个人好了，是，请这个卜阳老师呢，针对我们这四个人的姓名啊，就是大家在感情路上的差别是什么？像嘉瑜是这样，其实嘉瑜谈恋爱是很执着、很认真的，是，但是呢，她就是因为她没有办法让自己做变化，啊，所以说你谈恋爱没有办法让自己做变化，那遇到对方你没有办法去适应他，那就很麻烦。挑人就你会觉得格格不入。我为什么要适应他？那这样对了。讲得好，讲得好，讲得好。所以嘉瑜在谈恋爱的时候是很执着、很用心的，但是就是找的对象通常都不一定是。可是我都会很用心的去做一些事情啊，我想说烧不一样的菜啊，我会他回家的时候会躲起来啊，让他不要每天过一样的生活。可能别人躲起来更不好找啊，就他外面的那个人就是更会烧菜啊。哦，对哦，对啊，因为你这人家也会啊，人家也会躲起来，人家也会烧菜，人家还会角色扮演。对哦，我没有想到。对啊。那唐老师的格局是，他在恋爱上面是他敢跳，但是他也会缩手，就是他要就进去，不要就收。这种伸缩自如人是蛮好的，不过长久的机会就不大了，在恋情上面。嗯，是这样的。那像高老师的情感上面，你要特别小心，就是你常常遇到的男人哈，你都拿他没辙。嗯，他这个长相应该拿谁都没辙。不一定啦，不过就他碰到男人困难度比较高。山根凹陷，对不对，黄老师？就拿另外的对象没辙，所以我希望你在谈恋爱的时候是渐进式的，不要太快下去。嗯，好，渐进式的，你慢慢去琢磨琢磨，你慢慢成长就可以了。那当然，我们的美丽的主持人在谈恋爱很简单，要跟不要，他现在完全可以做主。我自己可以做主。你已经东方不败了。真的啊，东方不败，那个对老外呢？对老外，因为他说东方不败啊，只能治亚洲人，这个西方必败，要死。已经练就成东方不败，但是碰到老外还是不行，对不对？西方必败。当然，现在这个年纪也不一样了，也有小孩了，所以那考量不一样。这个恋情对我们来说，我们就比较能够。因为他不是你的第一位的时候，你也不是非要他不可的时候，你就变得比较能够控制他。是，所以嘉瑜，你要不要就是先去生一个，才能够度过那情海？真的，双子座真的小孩很好。双子座的人啊，有了小孩之后变很多，可以要小孩不要老公。真的，你是建议他不要再想老公的事就对了。我是觉得，因为按照他的那个过往哦，跟他的那个长相，可是我只有那一次失恋啊。其他都我甩掉人家，可是你那一次就把你摔得蛮重。是因为他是公众人物，感觉伤的，他并不是伤我最深的。哦，真的还有更深的？当然，有人讲就是说，好像每一个人呢，在他的这个感情上面都会碰到一个克星。嗯，哦，譬如说呢，如果说你是一个平常就很花心、很无所谓的人，可能你最后来治你的就是那个，比你还花的，对对对，啊，让你就更抓不住他。如果你是一个那种非常这个矮板的人，碰到一个呢，比你更呆的，就完全来治住你。对，你有没有碰过那种，就是真的把你克住，然后苦练一个人的经验？我觉得那种条件很好的人，我会蛮被那种人克，不是外形条件，就他又很会玩，出身又很好，就是我认为的条件很好。我就会变了一个样，我就自己变得很别扭。我觉得我自己，我们说再怎么样，这个拿得起放得下的，他还是有他自己的会碰到的那种克星，对，还是有能够克住他的哈。我们来进行这个开运水象测验，看看呢，哎，你会碰到哪一种这个恋爱对象的时候呢，就是你很苦情的时候喽。好，其实每个人呢，在恋爱中呢，就像 Amy 说的，都有我们所谓的克星啊，那这克星呢，常常把我们折磨的真是不成人形啊，可以从一个很可爱的小甜甜呢，变成一个很苦情、很苦情的苦情花啊。今天的水象测验呢，就进入你的潜意识啊，我们就找出你的盲点，就可以知道呢，你在恋爱中的苦情对象到底是谁呢？好，我们现在呢，来开便利商店了。假设呢，你是便利商店的老板，晚上呢，有一个美丽的女生啊，走进你的店里，你直觉她要做什么，她来买什么？我们有以下的这几种选择啊。一，买杂志报纸或是逛逛而已。二，买卫生棉或卫生纸。三，在店内的提款机领钱。四，影印或传真。五，买零食泡面或饮料。你觉得他进来干嘛？你是老板哦，你是便利商店的老板或店员嘛，哈，店长这样子。然后一个美丽的女生，现在晚上了，她走进来，
直觉他应该是会来做什么的？补啊，买零食、泡面或饮料。补阳老师，我选第二。买卫生棉或是卫生巾，一定有事嘛？我也是选五，跟他选一样的，有点糟的感觉。怎么这样啊？我认为应该是一，买杂志、报纸或者是逛逛。我只是逛逛而已。高老师，我觉得提款，他来领钱的，对对对，我也觉得他来领钱。好奇怪啊！我觉得他是去领钱。OK， 好，来看观众朋友呢，哎，你觉得他是进来做什么的呢？我们现在请高老师解答。好，如果观众朋友选的跟黄老师一样哦，他觉得这个美丽的女生呢是来买杂志的，或是来逛一逛的话，我们就可以知道黄老师内心深处呢会让他最苦情的恋爱对象是什么样类型的人。再来看一下哦，帅哥美女梦中情人啊，没办法，就是还是外貌协会，对，还是需要美美的女生，丰满的女生啊。其实这类型的人其实在爱情中还是蛮完美主义的个性啊。那他的内心觉得说，他觉得第一印象非常的重要，而且他非常注重感觉啊，所以呢跟他日久生情其实不太可能呢，他还是非常注意第一印象是不是真的是很美，是不是很丰满，他在决定考虑会不会爱上这类型的。可是大家可以知道，美女可是很多人追求的哦，所以呢他在恋爱的过程中呢会非常的痛苦。好，如果观众朋友选的跟第二个啊，就是跟濮阳老师一样啊，他觉得会买卫生棉啊或是卫生纸啊，我们就可以知道濮阳老师呢他在恋爱中的苦情对象的类型呢到底是哪一种。大家来看一下，对你爱理不理的苦情人啊，这个很惨，对方很酷，对你爱理不理的，你就反而扒过去了。对，好像这类型人啊，鞭打我。自找苦吃。对，好，他内心深处的性格特质呢是有点叛逆的性格啊，所以他对他自己其实很有自信心啊，他会喜欢挑战自己的极限啊，所以对方呢越不理他，他反而觉得我一定会搞定对方。可在这过程之中呢，其实有时候内心深处伤害最大的还是这类型的人。好，来，如果是在店内的提款机领钱，就像我跟 Amy 一样哦，我们知道我们这两位呢在爱情中的苦情恋爱对象呢到底是什么样的类型。大家来看一下，价值观太坚持的硬情人。其实我们也会被那种很主观哦，然后很有自己的主见的人吸引，对，最后呢也是跟这种吵最凶。对，就是这样子，就是他没有主见的话，我当然也看不上他，可是最后就是吵不停的也是这个。对，可是我们刚开始会因为爱而让步，可是呢久了之后呢我们会忍痛分手。因为太坚持了。对，我听过有一种说法，后来我发现在我身边的朋友身上都屡试不爽。就是说呢，你当初会爱上那个人的那个原因，最后也是你离开他的原因。对，好，来，如果是去影印或传真的话呢，我们这边都没有人选哦。如果观众朋友你选择这个的话呢，我们可以知道你在恋爱中的苦情对象呢是哪一种类型。大家来看一下，艺术家气质的品味情人哦。其实这类型的人他其实蛮怪咖的哦，他有他自己欣赏的角度哦，那别人也许觉得不是很好，可是他觉得说，哎，这类型真的好有艺术才华，非常非常欣赏。可是呢常常会受到很多人的反对，有时候在舆论下呢其实他自己背负了很大的压力。这跟这个艺术家气息谈恋爱的人是蛮辛苦的，也很辛苦，因为他们的脾气一定很古怪。我碰到男孩子常常都说我是艺术家，因为你的脾气坏，就画上等号啊。没错，你一定脾气不好。你知道脾气不好的，我们就说他很有艺术家气息。我以为我脾气不好是因为我山东人，不是因为我。他们只是绕个圈子的说你脾气不好。对呀，是这样子啊，那表示说你这个人还真难相处。我今天学到好多，不知道哈。哎呦，你看，听懂了。我跟你讲啊，你可能还不知道你为什么被甩，我觉得我知道嘞。我觉得我跟你聊个十分钟，我就知道你为什么被甩，你到现在还不知道为什么。你上升摩羯，你告诉我。我告诉他的，我上升在摩羯，我知道为什么。哎，真是的，麻烦待会留下电话，待会留下电话。对，可以帮你咨询。选择跟嘉玉跟我们唐老师一样哦，我们可以知道这两个苦情花哦，会碰到什么样的恋爱对象呢？会变得更苦情。大家来看一下，阳光型却花心的烂情人。你看这没办法，完全答对，好烦哦。其实这类型的人呢，在爱情中常常演所谓的盲女惊魂记啊，就刚开始的时候他觉得哇，我碰到好棒，碰到阳光型的男生觉得好快乐，所以他们在恋爱初期是非常非常的甜蜜的啊。可是呢就会发现呢，
在恋爱的时候，爱得越深的时候，受伤越大，因为你发现更多更多的现实，因为现实都是残忍的啊。当你陷下去的时候，你会发现非常非常痛苦。那在分手的时候呢，你会觉得很错愕，为什么会这个事情会发生在对方的身上，以及跟自己的身上？嗯，好，来，当然了，这个我们说，特别是啊，这个年纪哦，我们说一旦过了30，或者说你这个年纪越来越大哦，通常呢，在这个久旱之后逢甘霖的情况之下，会碰到一个恋人，你就会觉得说哇，然后你就死抓着他不放，然后一下子呢就会爱得很深很深很深。事实上呢，我们就说这种情况呢，完全就是那个爱丢卡桑西，为什么叫爱丢卡桑西呢？就是你爱他，真的比死还可怜还痛苦。好，我们来看看呢，什么星座的人呢，他在感情路上是属于这种爱丢卡桑西的星座。好，我们从太阳跟金星来看看啊，谁的恋爱态度比较有问题？那嘉瑜呢是双子座，金星呢是在金牛座，所以其实他虽然是双子座，但他很多都是在土象星座，对，所以他那么死心眼，对，然后他又很执着，虽然他会变花样，每天烧不一样的菜，可是基本上对那个，其实他那个花样我已经看出来，他那个花样就是那五样，对，知道吗？他自己觉得说哇，我每天想不一样，可是那男老早就看穿说只有这五样，就五样这样子随机，所以你看了你来没多久，我已经知道你为什么被甩了。每次都要找，好累。你知道，后来那会变成是一个负担。我曾经听过一个人的说法，就是说，他每天就是把自己家里面啊，就是弄得很 romantic， 然后呢有烛光晚餐，然后今天是，可是而且也是变花样的，今天是这样子，明天这样。后来那个男生跟我讲，他回家之前他有压力，对，他不知道老婆今天要干嘛，你懂我意思吗？就我不知道他现在今天要做什么，然后，可是我其实很累，我只是要休息。坐下来就好，可是我开门之后，他又要给我那种 surprise， 然后我还哦，你懂我意思吗？身上的男生会害怕回来，哦，精神的压力，对，无形当中变成一种压力。我一直以为我只是没有碰到一个懂得欣赏我的，而且你知道你觉得是 surprise 对不对？你每一次都 surprise 之后，那个就变成是很恐怖的一种压力，就不是 surprise 了，因为你每一次都来。会不会嫁不出去了？上那个节目，这段可不可以剪掉？我都觉得我自己很恐怖，躲在洗衣机里面。可是我的好朋友都没有这样告诉过我，哎，包括曼娜姐也没有这样讲过我不对呀。曼娜也没有对象啊，她有吗？完了，这真的要剪。讲得好关键，对啊。好，我们来看第五名这个星座，太阳金星落哪里呢？那就是落在处女座的人啊。那高老师就要注意一下，你金星是处女座，为什么阿杰跟昌熙呢？因为太阳金星在处女座的人对爱情有切实际的幻想，非常不切实际。所以呢，为什么他会找他崇拜的人去爱？对，因为他就对他老觉得他做不到的，对方一定都做得到，是，所以这个时候他把这个幻想依附在对方身上，他一定很容易就会去挑对方的毛病，就会发现对方的不够和不足，永远看到别人比较好。在恋爱当中呢，好，他已经跟你在一起了，就算看到那个不足，他也就只好忍耐奉献跟牺牲。这个星座是谁呢？太阳金星落在天蝎座。我觉得天蝎座女生的恋情啊都好苦，哎，都很辛苦，然后他们身边的对象永远是那种阿力不打。我说的阿力不打就是说，其实他们其实可以找到更好的，可是很奇怪，最后旁边就会有一个赖汉子。对，没错，没错哈。那个原因在天蝎座把一个你说的那个赖汉子变成一个人上人，哎，这个对他来说是全面性的挑战，所以呢，他会对对方的不领情这件事情觉得很受伤。所以他在付出跟回收的过程当中，他永远得不到他要的，而且呢，对方也不见得会感激他，然后他也克制不住他去钳制对方的冲动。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就会觉得，哎，好好的一个女生，干嘛把自己搞那么辛苦呢？我们来看第三名这个星座是谁呢？那就是太阳金星在牡羊座的人呢。太阳金星在牡羊座的人呢，如果他发现，哎，我们的生活真的因为你的某种缺陷出现问题，他也会觉得 OK， 没关系，我可以扛，我一肩扛起。所以在爱情当中，他常常就一同时扮演男生跟女生的角色啊，尤其是在经济面的方面，尤其是在处理很多事情的方面，他就有点像嘉瑜你说的，就是别人在责备他的另外一半的时候，他还会替他的另外一半说话。一直到忍无可忍，一直到他被压垮为止。感觉上好像他都会帮他的另外一半一直在这边擦屁股的那种，收拾啊，残局，就是在感情上。好，我们来看第二名这个星座是谁呢？第二名的星座是太阳金星在
金牛座的人，死心眼。是的，那嘉瑜你就上榜了啊！你已经活生生的看到他们的死心眼跟他们的价值观。嗯，他觉得我很会做菜是优点，他就觉得别人应该欣赏他这个优点，而不知道说别人其实希望你只要美美的就好了。然后他觉得他这个优点是做菜，他觉得那我给你变化啊没有关系，我的变化就是变出5道菜或6道菜或7道菜啊。那那些人骗我。我有问他们先啊没有，我来告诉你啊，他刚开始跟你谈恋爱的时候，你当然做什么他都会觉得说哇很棒，可是还错还是他们骗我啊？他们没有骗你，因为其实很多人会欣赏金牛座的单纯，他们发现你真的是没有你真的是一片好意，他很难去伤你的心，他很难去告诉你说其实他你可以不用这样，因为你听不懂，你一直在变但其实你可以不要做到。然后可是对金牛座的女生来说，她觉得付出就是一种快乐，对对对对对，她觉得把她会把自己的人生赖到另外一半身上，从此以后你才是主人，她愿意当成仆人。可是很多人他并不要仆人，他要的是人生独立的另外一半。而且我想就是说，人家当初看上你的时候都觉得你是双子座，独立自主，对，然后有自己的想法的现代女性，就谁知道一跟你交往就在他们家开始做起菜来你知道那个落差可能就是你外在跟别人对你的想象跟你实际上的你真实的那种比较固执或比较传统或是比较那种死心塌地的个性，是他们有点吓到。而且太阳金星在金牛座的女生啊，这个另外一半的一举一动会牵动他的情绪，那久而久之另外一半也会有压力，为什么我说一句话你就泪如雨下，我忽然做一个什么动作你就非常忧郁，他们就会开始觉得完蛋了，我原来不能做我自己，因为我随时随地都要注意你的反应是怎样。那这不是就人生吗？我看电视我就会这样，现在连李明依都想抛弃你了。对啊，我真的很不正常啊，我上了这个节目才发现。你不是不正常，你就是你就是应该没人爱了。然后我们来看第一名这个星座，这个爱的卡参戏啊，是谁呢？居然有人赢过金牛，还有人赢过天蝎，哇，还不容易，对对，有这么惨的哦。太阳金星在，水瓶座，包括男人吗？对，太阳金星在水瓶的人喜欢挑战自己的极限，然后呢，他们明明喜欢一个人，他会试着用那种疏离你，或者是考验你，或者是那个水瓶座对你的考验有时候比天蝎座还要夸张，他会去弄一个蛮陷害自己的东西，比如说他甚至会鼓励他的朋友去追他喜欢的人，你追追看你能不能追到，对对，就是会有一种很怪异的考验，或者是已经在一起了，他还会叫另外一个朋友你去勾引他看看。就是结果勾引成了以后会怎么办呢？你就不爱了吗？又不是，他会很痛心，为什么人性如此的脆弱？可是明明这个事情，这个伤害，你根本可以不用制造给自己。好，我们来看看呢，如果呢，你发现呢，就是说你每次谈恋爱的对象，你也知道对方其实蛮烂的，他是属于烂情人，可是好像怎么样也没办法这个让自己脱离这段苦情的恋情的话啊，我们请教黄老师，怎么样从居家风水来帮助我们摆脱掉烂情人？就是说你家里布置了太多的吉祥物，啊，也许有的老师告诉你说这边要挂个玉石，那边呢要挂个宝石，那另外一个老师呢又说这边挂个中国结，那边挂个什么水晶，结果你把全部摆了。我遇到一个朋友，刚好就上个礼拜，他的床的床头前面呢挂的真的是他你想到的东西你都看到了，同样是玉石，他不止一个玉石啊，同样宝石不知道挂多少宝石，全部挂得满满满满的，这种反而。他本来是要求吉祥的，但是反而会招来这种烂情人，不要的朋友不能摆太多，太多太多了，全家我看墙壁上的都是了。是，这第一种。第二种呢是看您的祖先的阴宅啊，就是坟墓。那么坟墓的上面如果太多的那个花，野花，是，尤其是那个蔓藤列的野花，通常就是牵牛花最多了哈。是，在那个坟墓上面这样牵得满满的哈，这个最好去有空的话，如果去扫墓的时候把它拿掉，这个也容易你遇到那种勾勾 DNA 啦，烂情人你不要的，它就是纠缠在那边。那除了这两个之外，你注意之外呢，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在书房哈，你如果自己有一个书桌书房的话，最好有摆，这是我个人的建议，可以摆这种印章。或者这种印泥，这印章跟印泥，它当然不是说纯粹在文书上所使用，事实上它也是辟邪的，它可以专注你的心思，专注你的意志力。另外呢，就是可以摆脱烂情人，因为这里面它是有放艾草的。
印尼是有放艾草在里面，有里面有艾草的哦，或者说有的人还放了一些朱砂，所以它本身就是能辟邪。要放在哪里？书房在哪里？它其实这个你就在书桌前面就可以了。OK， 左前方、右前方。但情人你不能够摆脱，事实上是完全在你的所谓的意志力方面，下不了决心。对，你自己能够把它定下来、安定下来，不要就不要，真的不烂嘛，不好嘛，就把它可以把它排斥掉、拒绝掉。好，你觉得你自己的这个异性缘好不好，嘉宇？我觉得不好，我的影迷都女的。哦，是哦，反而是女孩子都喜欢我说什么，我感觉很独立呀、很有主见啊、然后又感觉很柔弱，可是又很有主见，就好像他们都很想做我这个样子。但他们今天看完这一集之后都不想做，可能你这个皮都没了。如果这样换来男的也不错啊。好，我们来请教这个卜阳老师，我们从姓名密码来看哈，哪一些这个姓名密码的人呢，他的这个桃花呢就特别重？那我们都是要看女生的哈。那这种桃花重是属于良性的呢，还是烂桃花？好，那桃花的好坏因个人而定，所以是你的自由心证。但是我们今天来看这个趴数，是我定桃花40%到70%，是因为它的次数，就等于那百分之几率到达70%，它的次数是越多。那40%已经异于常人了，跟一般不一样。不过通常桃花是这样子哈，桃花重人通常他会一次两个以上，一个不算数。哦，要不然就是恋爱都会有对双向进行就对了。就一个的话算正常。那一个桃花重就代表说你走了马上又来一个，你递补的很快也算。那40%到50%是算一个递补快，那60%到70%就是双向进行，三个四个。OK， 我们来看桃花重的女人的密码几率40%是什么姓跟名。 OK， 应接不暇的来，姓是四化的，四化的有姓孔、袁、文、方、王、游、毛跟姓裘。那名字的话数是11、13、17、27、29、35跟37。OK， 好，所以符合这个40%几率的有歌伟如、王彩华，好像方文琳也是嘛，对，他的艺名方文琳也 是。OK， 40%呢表示你异性缘很好，所以异性缘很好的人，所以你要慎选。如果你选的不对，那就是烂桃。所以好跟坏在于你选的对不对，你要不要。是，所以烂跟不烂自己选择的。 OK， 那几率50%比40%多一点，就是说他的认识异性缘的次数更多，但也属于 one by one。 OK， 好，还不至于脚踏两条船。对对，还不至于。来，我们看姓氏石化。哦，石化的有几率哦。石化的有姓马、孙、高、唐，姓夏、袁、徐跟姓翁。OK， 那他的名字话数是12、15、20、23，到了28、31跟36。高老师有，高老师有符合这个笔画数哦。但是高老师记得要渐进式，不要太快哦，是你的桃花路走太快未必是好的。活生生把唐老师给跳过去。不是故意的，不是故意的。本名跟艺名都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别人都不相信，可是我真的没有。真的没有。所以这个是在这个50%的几率里面有，譬如说英奇，涂善妮，然后徐小溪跟徐怀钰。是。好。揭晓几率到达60%，就有机会很多项发展。对，60%的它通常是桃花是来2朵以上。那这个桃花会比较麻烦，就是当你在选择的时候，因为有两个异性，通常会比较会有纠缠。对，对对，一个好摆平嘛。如果两个的话，我们拿秤来秤，一定有高低。所以你到达60%，你也不用担心，就是你迅速的判断，纵使两个来，你赶快进跳一个就可以了。赶快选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就赶快跟他切断。对对，所以说60%的姓氏的笔画数有哪一些呢？来，8化。哦，八化的有姓林、秋、周、姓邵、孟、季、姓邝跟姓台。他的名字画数是13、17、19、21、25、27、29跟33。OK， 好，所以这个呢有金元轩，
林环怡，好，然后还有林慧萍，是。好像林慧萍就是有一段时间是比较这样子，就是这个两边不知道怎么挑不出来，挑不出来的那种感觉。对对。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几率到达70%，那70%就更麻烦了，就可能你桃花朵朵开，可能是一重的哈。好，那70%的姓跟名的密码，我们来看，姓氏13画，13画的有杨、叶、詹，姓董。姓贾、姓温跟姓葛，那名字画数是9画、10画、16到18画、20画、24画、26画、28画跟34画。好，在这个70%的这个几率里面，我们恭喜贾永杰啊，然后还好他，因为他结婚了，还好了。那另外呢，就是贾静雯跟楚景啊，他们都有吗？对，哇。果然是花花女郎的感觉，漂亮又很单身，在情感上追求者重，比较多彩多姿，嗯，所以我如果是老外，我觉得很好啊，但传统的中国人可能就比较，所以说看你心态，看你心态怎么去决定。好，那一样请卜阳老师来比较我们在座这四个女生，我们大家的这个桃花的比例怎么样？那你们的桃花几乎都是属于那种一般朋友的关系比较多，嗯哼，啊，真的要人家就会有异性朋友，对对，同性追求桃花要多的机会不是很大，那同时朵朵开那更难。其实呢，如果观众朋友呢觉得呢，你怎么好像呢比别人呢少了一些这个异性缘？没关系，事实上呢，利用这个人为的力量呢，还是可以替自己增加一些异性缘。只是呢，你要从哪里去找？我们来进行我们的开运水象测验。好，大家都可以知道呢，命运啊，其实命呢是先天我们注定的啊，可是运呢，我们可以用科学的方法呢，找出你性格中的某一个盲点啊。我们借由可以这个盲点呢，我们可以更了解自己呢，甚至可以面对自己的性格上的问题呢，甚至能够掌握我们自己的命运。所以我们今天的心理测验呢，就好好的来分析一下你的性格中的盲点呢，然后进而找到你的桃花到底在哪里。哦，好，来，你家在12楼，那么晚上你一个人坐电梯下楼，到了4楼，电梯门突然打开，你直觉是谁？晚上啊，对，晚上。一，根本就没有人。二，送披萨的或是水电工。三，你认识的管理员。四，满面熟的邻居。五，神色慌张的陌生人。晚上喽，你家在12楼，电梯到4楼的时候门突然打开，你觉得谁在那里？还是没有人在那里？邻居啊，邻居，满面熟的邻居。卜阳老师一样选四，四邻居，对，我会选一，根本就没人。对，我认为这样的情况应该很多。黄老师，还是四，就是邻居。邻居，高老师，我觉得是管理员，可能修东西。我也是选邻居，我觉得这是很稀松平常的。好，来，我们来看看呢，观众朋友你的选择是什么？我们现在请高老师解答。好，如果观众朋友选的第一个啊，跟唐老师一样呢，他觉得电梯打开的时候呢，根本没有人呢，这种感觉啊，他到哪里去找桃花运？可能要到地狱去。因为他那个我是不知道答案，但是他外面就说根本没有人，那你要去哪里？你就到麻烦你到那些好兄弟去。开玩笑。我们可以这样呢，观众朋友，如果选择跟唐老师一样呢，你的性格上的盲点在哪里呢？你的桃花呢会在哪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答案中可以看得出来啊。他的桃花呢，就是可以从借着网络啦、pub 啦，或是路人，会来巧遇一些陌生人。好，他的桃花的位置呢？好难哦。对，因为这类型，我觉得这蛮你的。对，因为你真的只能靠上网来认识那些不认识的人。对。真的啊，很难的。好，其实他个性上其实有点疏离的感觉啊，不过呢，他对爱情的执着上呢，他很在乎第一眼的印象啊，所以呢，一般他身旁熟悉的人啊，或是他的工作伙伴呢，在他来讲呢，他就觉得说 OK， 他觉得喜欢就喜欢，不喜欢就不喜欢，不可能日久生情啊，所以这类型的人呢，他就觉得说要陌生人呢反而具有挑战性，说不定有可能呢进一步成为他的桃花。好，如果是选择呢这个打开进来的
的是送披萨的或是水电工的话，我们这边都没有人选哦。如果观众朋友选择这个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知道你的桃花到底在哪里啊、哦！大家来看一下啊、哦，注意你很久的工作伙伴。好，我们都没有工作伙伴可以让我们去挑选啊。其实这类型的人呢，哦，个性上呢就很希望呢另外一半呢能够给他在工作上有一些建议啦，或是一些成长的人啊，所以他觉得说，哎，在比如说像披萨的或者水电工呢，就是会让你生活上有一些帮助的人。所以这类型的人他非常理性，他觉得在工作上能够认识一下不同的人的时候呢，可以有一些新的建议，而且呢可以看到对方的专业或才华。所以呢，如果观众朋友选择这个的话呢，你可以在工作上呢，比如说你的工作伙伴呢，或是厂商啦，或是广告啦，或是各类型的人呢，可以在工作上多多找你的桃花。好，来，如果是选择认识的管理员跟我们高老师一样的话，好，如果观众朋友选择跟我一样的话，我们可以知道我们桃花在哪里。大家来想一下，很想认识你的住家邻居啊。好，其实这类型就要好好挑你的那个住家的环境非常的重要。好，其实这类型的人呢，其实像我们内心深处是很欠缺安全感的啊，所以我们会觉得要碰到的是一个管理员呢，就是会在我们生活上呢，或者在我们需要帮助的时候呢，能够照顾我们呢。所以这类型的人呢，很希望呢找到另外一半呢，比如像我们邻居啊，就是可以让我们完全不设防，在感情上不会伤害我们，就像家人一样，能够让我们放心，能够穿个拖鞋可以跟他一起出去的人呢、啊，所以呢，我们很建议说，我们尽量最近要搬家喽，可以挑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呢，优质的邻居呢，对我们桃花会有帮助。好，来，如果是选择蛮面熟的邻居，像我们这边大多数人都是这个嘛，对，吴阳老师、黄老师跟我，还有。佳宇也是选这个。如果观众朋友选择这个的话呢，我们可以结伴去，对，找一下你们的桃花在哪里啊、哦？暗恋你很多年的好朋友，哎呦，好无聊、哦，没有创意啊。好，其实这类型的人呢，其实很注重精神生活啊。那他觉得呢，最重要他的另外一个伴侣呢，就是要心里能够沟通、谈得来、了解自己的啊。可是呢，他有个缺点，就是他的盲点，就是他对陌生人其实会有防卫心的，会有不安全感的，所以他会想说有自己比较熟悉的朋友了，其实对他来讲会比较好。所以呢，你们可以翻一翻你们的电话簿啦，想一想哪一个会觉得还不错的，然后暗恋我们多年的好朋友啊。那我赌林，你可以跟我表白了。注重精神生活，真刚好。对啊，对啊，对啊，他天和赌林天秤座嘛，我上次说又合，对，对不对？他也喜欢小孩，我已经有一个小孩了。好，来，如果你觉得是神色慌。慌张的陌生人的话，好，如果观众朋友选这个话呢，我们可以知道你的桃花会在哪里。大家来看一下啊、哦，新环境中认识的新朋友哈，这类型的人、会觉得慌慌张的陌生人呢，其实他内心深处呢还心还是不定的啊、哦，所以他很喜欢有冒险啦、刺激啦、不一样的感觉啊、哦，所以他喜欢参加一些什么 pop 啦，或是一些 KTV 啦，或认识一些新的朋友，说不定呢这些桃花呢就会在那边桃花朵朵开，正在等着你呢。嗯，这边呢有。一个你正在考虑啊，哎，跟你还不错的这个对象的话呢，不知道他是不是能够跟你这个共度一生，是不是值得你付出你的感情？我们现在来进行我们的测字 DIY。好，哎，今天的测字是这个人值得不值得共度一生？那首先要有这个人。好，我们用耳鬓厮磨哈，耳鬓厮磨是刚刚开始的时候，日久生情哈，然后就可以共度一生。好，我们用耳鬓厮磨这四个字里面选一个字来测看看。厮，耳，耳朵的耳。唐老师，鬓，高老师，鬓，我也选择耳朵的耳。好，我们先看磨好了哈。好，磨这个字呢很简单，它就上面告诉我们是麻木不仁、对面这个人是麻木不仁、就是、他跟一个植物人在谈恋爱。那么这个人呢就像石头一样、我想这个人你也不必共度一生了，非常的无趣、非常的无聊。好，也就是说如果你是选磨的，他是麻木不仁铁石心肠。好，所以观众朋友，如果你刚刚选择是磨这个字的话，赶快另外找对象吧。好，那我们开始看耳。耳这个字就是濮阳老师跟 Amy 选的。是。耳，它的这个也是一个里面暗藏了一个白字在里面。是。同时也是暗藏白目在里面。是他白目还是我白目啊？应该是你是选这个人嘛，所以应该是对方。对方是白目。很白目的，不会欣赏你，不知道你的心意。然后这个耳呢？怎么会找到一个白内障呢？那么这个耳呢，又是耽搁的耽的开始，以及
无聊的聊的开始，所以这个人我想实在很无趣哈，我想不值得共度一生了。好，我们看他的结果是怎么样，就是我们的 Amy 跟濮阳老师，白目相向，耽搁无聊，也就是说不必了。那我有希望。好，下面看一下病呢是法的开始，然后呢在这里面暗藏了一个宝贝的宝，哦，不错呀，又也是最后是贝的结束，也就是说你可能是一个解法在一起的一个很珍贵的宝贝，而且呢是暗藏了一个藏在这边，长长久 久。所以呢如果是你选病的呢，它的结果是怎么样呢？是解法夫妻，长久宝贝，哎呦，所以应该是可以了，长久可以共度一生的。好，最后是嘉宇选的诗的，那么他的部首呢是床跟坐都一样，同床并坐，座位坐在一起，床上也一在一起，那一定是长长久久的了哈。好，然后下面呢？这会不会是病床？这样子，他说床都坐在一起，就是他是去住院，有没有隔壁那个病床跟他同一个？你想他哪儿去了？真的这样子认识，反正他是永远一生嘛，都可以在一起的吧哈。然后非常的欣喜，管他怎么认识的哈。是啊。然后呢，这个就是里面按就是一个诗字，那到底我们怎么把它组合呢？好，也就是它的结果，我们看一下嘉宇的结果是同床并坐，欢心如诗，应该可以共度一生的。恭喜，我决定倒追他了。哎，你想要这个对象有机会哦。哦，好，来，我们来进行我们妖兽准星测验的解答哦。我们今天的妖兽准星测验呢，是问你两个题目哦，观众朋友准备好了。第一个呢，就是呢，期末考的考卷发回来了，结果呢，你考的是零分。那么坐在你后面的那个同学啦，就在那边一直想要偷看你的分数，你想要跟他说什么话？然后呢，你把这句话写下来。另外一个呢，就是呢，电视上呢，有人呢，这个就专门被帮大家解决这个烦恼的电视节目，里面呢，你就看到有一个美丽的女人，她想要跟她的先生离婚，你觉得她的理由会是什么？那你也把她的这个理由呢写下来。那我们把这两个答案写下来，待会呢，我们来揭晓，看看呢它代表什么样的意义。同时呢，这是要测验什么哈？我们先来看我们现场特别来宾的解答。郑嘉宇的第一个是。羡慕吗？哦，就是他想来看你羡慕吗？对，你有本事考零分啊。对啊。好，濮阳老师不在意，不在意，所以你完全没反应，没反应是随便他嘛，他看你也不会回他话就对了，你完全不在意。唐老师看什么看？黄老师你是瞪他不会讲话。高老师说讨厌。我也是说看什么看。那我们看啊，这一题呢要测验的是什么？这是你跟男生或女生，就是男女朋友 kiss 的时候被别人偷看的时候，你会说的话。哦，郑嘉宇说你羡慕吗？我们这是差答，我们看怎么看。高老师说讨厌。好，来，如果是电视上有人就专门解决烦恼的电视节目，那其实是一个很美丽的女生，她想要离婚，她离婚的理由会是什么呢？我们来看嘉宇的答案是没安全感。没安全感，我觉得美女都没有安全感。对方配不上我，配不上，对。你是说先生都不理我？对，出来扛天让我走。对呀，不回家。黄老师说有别人喜欢了。这女人蛮大胆的啊，直接跟他讲说有别人喜欢我这样。高老师说想自由。放我单飞。对，放我单飞。我是说，他就直接，他很美丽，他大概蛮高傲的。他就直接跟他老公说我不爱你了。好，我们来看看呢，观众朋友，你在这个答案是什么？我们看看他测试的是什么。这是你想要甩掉你的男女朋友时所说的借口。好准哦！你就说你没有安全感。我都是这样啊。真的，这个好准哦。我都是这样啊，我没有安全感，都是我的问题，是我没有安全感，我们分手吧。不管是你要把对方甩掉，是不是？我就跟你讲，都是我甩，只有那一次很倒霉，还没来得及跟他说你没有安全感，他就先说了。对，但是其实他先说，可是还是比较落居下风的那一个。对啊，其实我们说这个甩人家或是被甩啊，那有时候那个痛的状况其实是说不定是差不多的。对，不见得甩人家的就不难过。对，没错，对哈。好，那我们当然希望就是说呢，这个大家还是能够这个爱你所爱啦。祝福郑嘉宇哈，这个下一次再碰到那种怪怪的摩羯座的时候，会知道什么方法跟他在一起。
我不会再跟摩羯座的人在一起。这么惨啊，你真的比较聪明。我这个人，这是我觉得这个还是我的优点，我才没有那么至少你学习乖了，我干嘛？对啊，我现在就要找射手跟处女的。好，恭喜你了哈！我们也谢谢四位老师，谢谢你的收看哦，拜拜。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